牵手的风雨中等待我的心情，像有无限的缠绵飘过窗前的雨，挥洒你的笑容随手一摆，溶解我昨夜的桥下凝固的冰冷的心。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，让风刺笑我不能拒绝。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，我的心等着迎接伤悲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我的爱你慢慢成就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。喂，嗨 ，man， 果然，good。哎呦，薛友啊，为了你这一次要到我们这个夹克肥鸟单元呢、害我们昨天晚上吹的嘴巴皮都吹破了。哎，怎么样？刚刚给你的伴奏，您觉得还蛮厉害，厉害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我也不是随便吹的，这个节目我第一次帮人家吹乐器啊。哎，因为我真的吗？因为我这个这什么意思啊？啊，听说你们。吹得很厉害，听说这不是听说是事实。哎呦，看到那个张学友，让我们觉得是非常惊讶。以前上过我们这个节目一次，那时候不止一次，玉清会客室的时候。对，那个那个时候到现在啊，您这个行情一直向上冲，我这是不容易。很少人离开我们这节目以后能够一直往上冲，哎，真的这是不容易啊。我记得那一次啊，也是帮他伴奏，我弹什么他就唱什么的，他真是太厉害，真是。那今天要不要来试试看，各位啊？真的吗？光是唱刚才那一首歌，那怎么会过？哎，你怎么老是踩我的线干什么？害我这个线啊，哎，一直被你弄掉。哎，今天我看把它编一个主曲哦，孔锵弹什么？张学友就要唱什么？没问题啊，我们啊，我们有相当有默契的，已经有默契了。好，飞哥你呢？我没关系，我会的呢，我就会穿进去。啊，你的歌大部分我都会，几乎从头到尾我都可以帮你伴奏。请问我第二首在台湾唱的歌是什么歌？那个嘛，哎，啊，对了，没错，这是那个，哎。不是，那个是，那是他演的嘛，是吧？跟那个张国荣唱的。都姓张嘛，哎。那现在这样，你就开始伴奏，掌声先给我们张学友鼓励一下。我和你吻别在无人的街，让风刺笑我不能拒绝。我和你吻别在狂乱的夜，我的心。等着迎接伤悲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我的爱你慢慢成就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最后在别人的故事里，我被怎么刚刚穿上那些歌，怎么我一首都插不进去啊？对啊，我看见这个一直哦，这个就厉害了。所以最后要再选一首歌，这个歌呢，我要点啊。哦，哎，叫《人在雨中》啊。嗯，哎，好吧，要不要听这歌啊？哦。就不曾淋过雨，有多少心事的回忆，等泪水之后回头，让微笑代替心痛，才不怕输了的所有。我一样是我，你是你，
谁都不必再骗自己，你留下一点线索，我有爱你的自由，就算做一场好梦，那也值得。虽然心痛，哦，在雨中的雨季，多少渴望着实现奇迹，我的心不会冷，就让天笑我傻可以。在雨中想起你，仿佛又哭打在我的怀里，你永远也不会的，谁该珍惜，是谁最深爱你。这个就厉害了，这个我刚刚吹那个歌好像变掉了嘛，完全不是我那个歌子，哎，这还能接下去，这个才厉害啊！今天非常谢谢张学友，掌声在楼下鼓励，谢谢。